你好，我是林杰，我不知不觉就喜欢你好久好久了。你的身材凹凸有致，看起来纤细，但是其实很精壮，而且你的个性很迎合，不会让我感到不舒服。很多人都需要你，但是我知道你只属于我，因为我们相辅相成。如果你愿意当我的好朋友，我会带你一起做好多好多事。我们还可以一起拍美美的自拍照哦，而且我还会定期帮你洗香香，好好照顾你，让你干干净净的哦。那你当我好朋友嘛，好不好？拜托拜托哦，耶！谢谢你愿意当我的好朋友。没戴隐形眼镜时，如果没有你，我就没办法看清楚眼前的一切。我是那么的需要你，谢谢你总是陪在我。